点万般迷旋，了无所见，非近非远，非远非远，左右之间，生死别缘，虚实一旋，赤手空拳，穿针引线，看不到一点，俯仰之间，烽火连天，为信仰加冕，认真相处莫无常，不声不响，魑魅魍魉悉数登场，负隅顽抗，结局百孔千疮，我已不伤，乘风破浪，剑拔弩张，闯入界王人跌宕，是无双。你很守时，怎么样，还想要我的命吗？我没带枪来。那就好，希望你以后能够听我的。那要看你说的是什么了。想报仇，恐怕你要换个法子了。由于你接连的暗杀，国民党上上下下已经加强了戒备，再这么蛮干，迟早会暴露。就这些？那些贪生怕死、祸国殃民的汉奸，一枪崩了是不行的。你要想想，是谁还让他们如此的逍遥自在？除掉纵容他们的那些势力，才叫真正的报仇。别光说，让我看看，你到底会怎么做。你要的东西，没想到吕科长动作这样快。我可不是为了你，我警告你啊，这个呢可是沈放在汪伪政府潜伏期间所参与的所有行动档案，还有审讯记录都在这儿了。我把它交给你，你要是什么都查不出来的话，沈副处长早。嗯，早。对了，有一个人一早就过来找您了，叫马子睿，说是在中统局工作的。中统啊，马子睿。是的。让他来我办公室吧。好。进。沈副处长，人到了。沈副处长，我叫马子睿，幸会。江副官，你先出去。是。没想到你不光加入了中统，还起了一个中国名字。我跟您说过，我随时会来和你叙叙旧。
没有交情，有必要叙旧吗？当然有。从40年到现在，我一直有些疑惑，但最近我有些想明白了，所以特意来请教你。可是我对你的问题毫无兴趣。1945年以前，沈先生和本人还称兄道弟，如今就不喜欢听我说话了。那我看你是误会了。那个时候我是在执行任务。如果你那么想谈论失败的话，可以自己回想。我没有时间放飞。但是今天的事情你必须听。3年前，我们曾经一起处理过关于一个共产党的案子，经你调查，当事人死亡，线索也断了。为什么你沈先生参与的事情，结果都很不好呢？那只能说明你们无能。当时我跟加藤都疏忽了，但现在我再也不会放过一丝一毫的证据。绿委资产分配委员会的周达元，交通部公路局调配处处长钱碧良，浦口码头的国联生，都是和王洪涛联系的共产党，而王洪涛和你也有联系。我和王洪涛有联系，也是问题吗？知道你会辩解，但是更早的事情呢？3年前，有一个叫张一帆，代号为蒲公英的共产党被捕，在你手里被审讯致死。不过就在半年前，在重庆又出现了一个叫张一帆的共产党，代号也是蒲公英，代号一样，难道是死人复活了吗？我很想听听你的想法。这跟我有什么关系？而且你怎么知道他们就是同一个人？在重庆被捕的蒲公英死在狱中，无法对证，但是这两个人的体貌特征非常相像，只可惜现有的资料照片太不清楚了。虽然我也可以证明一些情况，但这样对待沈先生很不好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沈先生，请你放心，所有的原始档案都在，我已经去电重庆，要求他们尽快把蒲公英的完整资料调过来，加上王伟政府的审讯档案对比一下，一切就会水落石出。资料明天就会送到我的手里。如果他们就是同一个人，那就需要沈先生好好的解释一下了，不是对我，而是对中统。你就那么自信吗？当然。答案明天就会揭晓。我觉得沈先生需要回忆的事情还挺多的，没关系，慢慢想，还有时间，你可以想想该怎么做。但你知道是逃不掉的，最好跟我坦白，我随时等着你。这个田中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？当年代号蒲公英的那位同志的确是被沈放放走了，难道他又去敌后行动了？进来。我刚才去见了沈放。见他？有什么发现吗？现在还不能说，不过沈放他自己会说明一切的。什么意思？你就耐心等待就好了。我来找你，只是想提醒你，
如果我证实了你心里的想象，你该拿什么跟我交换？我跟你说过，你只有做好你自己的事儿，其他的你别无选择。沈处长，一直以来你可能忘记了一点，我现在是中统的调查员，我有很多途径让我手里的情报变成我回到日本的筹码。我之所以选择你，是因为我们曾经有过合作，不是吗？是吗？我要是你的话，我可不这么想。你能活到现在已经很幸运，中国人不会跟你谈什么条件，更不需要对你承诺什么，这一点你心里应该清楚。至于其他，你好自为之吧。如果没什么需要汇报的，赶紧出去吧。出去。哎，吕科长，从现在开始你必须联合宪兵和警察局把锦州城要道封锁好，清查过往的军方人员。也许会有一个军方的人离开，特别是像沈放这样的人。你的计划开始了？我会提示你什么时候该去对付军统的那个沈副处长。赵大人同志牺牲了，我知道，我还是晚了一步。这一切都是那个日本人田中设计的，而且他现在把目标对准了我。你？是的，他现在认定在城雄被抓的蒲公英就是当年我放走的人。不可能，按你所说的，我们的同志应该受了很严重的伤，甚至都可能残疾，组织上不会再派他去重庆执行任务。能确定吗？这我要跟老家求证。需要多久？给我3天时间。不可能，根本来不及。田中明天就会拿到重庆那份档案。那你今晚就跟我一起走，先离开了再说。更不可能，如果我现在走，就等于暴露了自己。而且他们现在也一定设下了哨卡，想走根本没那么容易。现在问题就是摆在我面前，如果我离开了，田中一定知道我心中有鬼，中统的人一定会抓我。如果明天田中拿到了那份对我不利的证据，中统也一定会通缉我。那我现在马上去想办法，在我回来之前你不能采取任何行动，到时候我会给你办公室打电话。如果真的是个圈套，我就说你要的书缺货。如果老家传不来消息，你必须尽快离开。你明白我的意思，你走了才是最安全的。不可能，我不会放弃。
如果明天田中得到了确凿的证据，他要做的就是直接来军统局带我回去审讯，否则就只能证明一件事，他手里并没有证据。到时候我会给你的办公室打电话，如果真的是个圈套，我就说你要的书缺货了。哎，来，哎，老苏啊，差点忘了这件，老家来的，别耽误了。放心吧，忘不了。喂，沈副处长，我跟你说过的相关文件我已经拿到了，我想你一定很有兴趣看看上面写的是什么。好啊，看来你是想跟我见面。当然，这样的见面多有意思，而且今天你一定不会躲着我。好啊，我也很好奇你手里到底有什么东西。那我们下午3点夫子庙瑞生茶馆见。喂，吕科长，我是田中，你想看到的场面下午3点就会出现。你有把握？是的。你想让我怎么做？安排4组人，一组在夫子庙，一组沈方家，一组军统，一组沿上各个交通路口。今天是我和沈方的正面交锋，我相信会给你带来一个圆满的答案。好啊，那就别让我失望。放心，让行动科的人听我的枪声行动，枪声一响，你立刻带人进现场抓人。进来。沈处长，我承诺过要给你一个最可靠的证据。今天下午我可以把这个证据给你了，下午3点我和另一个沈先生约好在夫子庙的瑞生茶馆见面，到时候一切自由分享。什么？不打算跟我再交换点什么？我改主意了，确切地说，是你对我的态度让我很失望。我们都是精于计算的人，沈处长，一直以来你算的都非常的准，这点让我很佩服。就像我们的第一次合作，你算准了我会合作，而你不需要履行任何承诺，你却依然站在正义的一方，我却哑口无言。
是你忘记了，中国有个成语叫马失前蹄，你也应该知道智者千虑必有一失的道理吧。任何人的计算都会有失落，都有变化，一加一并不是每一次都等于二的。你好，请找沈副处长。哦，沈副处长刚刚出去了。你是哪位？喂？喂？随时行动。是。问问谁们要飞翔？那后花灯笼。沈先生，你来了。当然。这杯茶，这场戏，我可不想错过。沈先生也知道今天有戏看，这不正是你希望的吗？这些年我身处异国，心中不免悲苦。不过一想，有沈副处长这样一个朋友在身边，很是欣慰。
在四五年以前如此，如今亦是如此。你想多了。如果说四五年以前我们算得上是表面上的朋友，那么现如今我们连表面上的朋友都不是。你们中国人就喜欢咬文嚼字，哎，好像在说咱们中国人呢。为字面上的意思生了不休，这很没有意思。真正的想法不需要在意用什么样的词句来修饰，就像有了真实的证据，再多的争辩也是徒劳。再说我今天不是来跟你斗嘴的，我只想听一个准确的答案。这是在重庆被捕的代号为蒲公英的共产党的资料，跟我们之前逮捕的人就是一个人。任先生，你怎么解释？怎么不敢看？那么害怕真相吗？我希望你能辩解。我最喜欢看着绝望的人徒劳辩解的样子，这让我很满足。你就是潜伏下来的共党分子，或许你就是当年加藤一直在追的冯林。沈先生，你应该知道我不可能一个人来。是杀了你好像也解决不了什么问题。说这是假的，你以为你的圈套难识破吗？如果你手里真的有证据可以证明我是共产党，那么我们就不会是在这儿见面了。你一定会第一时间带着人冲进我的办公室，甚至叶局长也会给你带过去。像我这么一大条鱼，不兴师动众的抓，不合情理。然而我们现在见面的方式只能证明一点，你手里根本就没有真正的证据，你只不过是在试探我。沈先生，你果然还是跟以前一样东西分毫，任何消息瞒不过你。但是通过你的单刀赴会，
我也判断出来了，你就是共产党。我这一天的时间里，也一直在等待军统的动作。如果你真的不是共产党，那么你必然会上到军统，你也不可能单独来赴会，而是你会带一帮军统把我抓起来。反之，只能证明你有很大的共党嫌疑。我说的对吧，孙先生？你既然这么说，那这杯茶恐怕就没办法继续喝下去了。沈先生，沈峰，我需要你理解清楚，现在任何人都救不了你，包括你的哥哥沈林先生。说实话，我很佩服你，明知这是鸿门宴，你还是来的，而且来的那么从容。你真的没有一些话要向我说一些了吗？接下来的时间，也许就是你仅有的自由了。想逃跑？这条街都是埋伏，只要我发出信号，立刻就有人包围这里。你不想聊，没关系，我把你抓起来，以我的审讯技巧，我一定可以从你的嘴里得到我所有想要的东西。到时候，我保证，我们聊的内容可不比现在少。想审讯我，恐怕你没这个机会了。林先生，你为什么总是那么自信？天中，你是我见过的最聪明的人儿了，只可惜你有点聪明过头了。中国人说聪明反被聪明误，看来你是在我们中国待多了，都忘了自己其实是个日本人，更忘了这可是在南京。我是为你们的政府工作。来来来，同胞们，同胞们，同胞们，来看这儿，看这儿啊！怎么知道你们面前的这个人到底是谁吗？谁啊？谁啊？他叫田中，他是个日本人。日本人？对，在南京大屠杀的时候，他是日本先遣部队情报侦察组的人。这日本人，这日本人，别听他胡说，我叫马子睿，我是从南洋来的，我也是中国人。你说的话连自己都不信吧？那就给你们看看他到底是什么人。大日本帝国派遣军司令部情报科田中贤二，他真的是日本人。老大，要行动吗？再等等。你们听着，
我是为你们丈夫做事的，你们不能把我撵，否则你们丈夫不会放过你们的，明白吗？你错了，不管是什么样的人都不能用你这样的日本人来做事，就算是政府让的也要先问问我们这些中国人答应不答应。不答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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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真不明白吗？你们，我就不答应，我的眼睛已经让你们日本人给弄瞎了，我的老婆孩子被小鬼子给糟蹋，还用刺刀给挑了，打死他！我要剁了你这个小日本！都对，别动！不要过来！别过来！行动，快！现在！强一凡，蒲公英，中箭被捕。喂。李科长，我是田中，我需要军统局的神放在汪伪政府政治保卫部时期的所有审讯档案。这可是神放在汪伪政府潜伏期间所参与的所有行动档案。江一帆と张一帆、体格年齢、どれを見ても全くの別人だ。奴への調査は本当にここで終わりなのか？方法はある。成功すれば日本に帰れる。だが真実を知るのは俺一人。シェンリーがシェンファを守る気なら俺を始末しにかかるだろう。よってリブーチンに兄弟の相手をさせるしかない。切り札はこちらにある。負けるはずはない。怎么样，这样报仇比你以前解恨多了吧？那当然，但可惜我并没帮上什么忙。什么意思？我还没来得及动手就有人先开了两枪打死了他。我也奇怪，还以为是你又安排了一个人。你没开枪？那一枪是谁开的？不知道。我能确定的是，开枪的人枪法很准。你还担心什么呢？起码被打中的不是你。
想不明白的事儿，我都担心。田中大白天死在街上，这件事你要怎么交代？你想怎么交代？怎么都哑巴了？局长，事发之后，吕科长带着南京警察局所有的警力，把夫子庙整条街的人都抓了，现在正在一一审问。可他们所有人都说，只知道田中是日本战犯，是日本人，打死一个日本战犯总是没有错的。而且，继续说，这次民众的情绪很大，他们不明白为什么打死一个日本战犯，政府要抓他们审问，还质问我们，说日本人在南京大屠杀的时候，为什么不见政府抓日本人审问？我们和警察局怕引起太大的民愤，所以行动科为什么不做好准备？我们当时，我不要你说，我要听他说。我也没想到他们会约在露天茶馆见面，那个地方实在没法安装监听装置。事发的时候，我只看到沈芳，田中只是个侧面。一切都来得太突然了，没有一点预兆。那田中为什么会和沈芳见面？你们都先出去吧，我和他单独谈。